昨天我们拉了那么多石头啊，都用完了。看一下我爸做的这个啊，比我之前做的这个好多了。我做的这个啊，都是乱七八糟的。啊，我爸做的，看一下，对比明显啊。现在又没有石头了。我们还是去坡上拉一点。我开车。我开哟。我开吗？哪哈我开过下来。不要等等。等我过下来摸摸哈儿。我倒不。我去拉两块石头。太爆的快。小白来了，小白上车。小白上车快点。他不上，他要跟着他们一起奔跑。今天太阳还大，知道？我们去那边啦，那边石头比较多一点。这些路边都被我们拉完了。今天太阳很大，很舒服。哎呀，你看出太阳，看起这些好安逸哈。好了，来看我们那些，出太阳看起好舒服哟。我们今天少拿点嘛，免得又遭爆胎嘞。是啊。如果遭爆胎，你都买轮胎换的哈。少拿点，哎呀。好。哎呦。妈妈，我觉得不要拉太重嘞。对呀、啊，多拿两次都要得。我先把那儿拉回去。嗯。你从沿道耍。好。小白来坐个车。小白，坐这儿。雪，他跑嘞。然后我要倒上去。倒啊，那儿倒怕不好倒哦。他们以为你要往下头走。小白，你怎么变花了你？哦，我看到嘞。刚才那个先把头掉了嘞，还是在那捡哦。幺幺走开！来，宝宝，我来了。妈妈在看我哈。哦，看你干啥子？啊，待会你看爷爷，他喜欢学别人转圈圈的，他还有。哪个？你看妈妈，你看我，他要转圈圈，你看。转呢？你在哪儿学的呀？我在在家里那家学的。走了起来，你们几个啊，累得好好的。妈妈看见那个，哎呦，累惨了，被他们打死了。
出汗的哈。我也出汗的。你也出汗的呀？嗯。你没多石头。没拉多嘞，怕它爆胎。哇，你那坨太大嘞，太大嘞，我觉得。有点太大。爸爸，我给你绑嘞。爸爸，我给你绑。咦，他捡了小块石子，他也给你放在那头。你那个都干大事喽。好了嘛。好，那份拉了都不拉了，好吗？嗯。哇，我都觉得好多哟！好嘞，好嘞，好嘞。好了。好。好，回家，回家。回家。姐夫，你还是多在那点儿。来嘞。小白，走。小白走了。回家了，我们。走的，走喽。坐在哪个呢？小灰灰。这个拧个头，小灰灰。我按喇叭，他们要跑，你看到？果然跑嘞。他以为在催他们。不是，他以为我们走得很快。哦。他以为我们都在身边的来了。